朋友说要个酸白菜教程，今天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子啊，我也就简单的炒茴香，辣面子，粗盐，就这种粗盐就可以了。肥牛的盐巴嘛。这样的白菜和它搅拌在一块儿，茴香炒一炒，最好是把它碾碎。你看这一拌，你这样你看，白菜，一层白菜一层就啥，这样撒上就行，撒上。白菜盐也是一方面，主要是还是放啊，要放在热房子，像现在都是楼房吧，放在小棚子、小桶桶也行。放上三天，只要水上来起泡泡，你就放到凉地方，太酸了就不好吃了。就是关键，盐其实简单，盐吧也自己根据那个啥，淡一点其实好，不要咸了，这个咸了就不好吃。你看，这样撒，层层撒上，用石头压上啊。看，这前面腌的酸白菜差不多了啊，好吃。我们今天做个酸菜拌面，看看。嗯。这是白菜，就是我们基本种的娃娃菜样的，其实还是老白菜是腌菜才好吃。你看。可以，你老太多了，能吃完吗？酸白菜，捞几片意思就行了。这是妈十天前腌下的啊，意思是这样子的。原来是泡椒那上天腌的小萝卜，泡椒炒个牛肉吃拌面也美得很。哎，这泡椒干，浪费了就算了。小萝卜，炒个鱼。这炒酸白菜简单啊，先把肉炒香，炒肉的时候放酱油和盐巴，然后把辅料蒜片、辣皮子、茄子放进去，然后来一点花椒粉，来炒香，香出来之后再放别的。香之后放酸白菜哦。炒酸白菜一个重点在哪呢？就是里面大葱放多放点会更香一点。三炒两炒就差不多了。这东西也简单。小米椒炒肉是吧？小米椒炒肉，酸白菜拌面。酸菜上了。吃饭喽。今天四个菜啊，一个西红柿汤汤子，一个腌上的小米椒炒肉，酸白菜、毛芹。菜，青菜，拌面，能吃就该吃一口吧。哎呀，这个西红柿汤汤太好了，大家在家的时候可以试一下，把这个西红柿熬成这样汁子。哎呀，这个面酸酸的、滑滑的那种感觉。这面啊，炒的面全好揉了，揉了三次，醒了三次。里面筋道的，你看是吧？黄黄滑滑的，下的也粗。这个菜好吃。小辣椒这样泡一下以后，把它辣味去掉了，然后炒菜多，香。另外一种味道。对。青菜，我妈用辣子放的面。它有辣面子，面子拌香。看你这个小米椒，腌完之后一个牛肉一放，拌一拌蒜，一个酸白菜拌面就出来了啊，朋友们。我们最后折的它红不了了，奶奶害怕浪费了，我们拿出来直接吃太辣了，然后放到酸白菜缸里泡了一下，然后出来把那个辣味取一下，然后炒菜要炒肉香很，还有个酸菜拌面，有些。有人不喜欢吃大白菜嘛，你把菜泡一下酸一下，吃起来爽口的很。好吧，今天一个酸白菜拌面吃了，天冷了嘛，酸菜早上的时候吃个馍馍也美得很，喝奶茶。对呀，酸菜吃酸菜放点粉条，吃花卷蒸上一碗奶茶，拿放点包面糊糊也好。好吧，完美的一天，一个酸白菜拌面吃了啊，朋友们。